你们能相信吗？中国14亿人口有10亿人口都是没有坐过飞机的。前面这架客机是一架老美的客机啊，之前呢由于故障在虹桥机场降落以后维修好以后就没有再飞回去，就直接留在中国了。很大的一架客机啊，有4个发动机啊。那虽然说现在随着时代的发展，大家生活水平都高了，也比较富裕了，但是即使这样，中国14亿人口有10亿人都没有坐过飞机啊。这个客机里面是什么样子的？很多人也就是从电视里面看到的。今天呢，这个视频呢，给大家拍一拍飞机内部吧。哇，飞机内部很复杂。哇，即使是一架老飞机，内部也是很复杂的。DC 8-61，哇，这个是商务座。就是飞机的豪华座，这里是做成玻璃了啊。下面就是大家放行李的，我们做托运啊什么的，放行李的地方。这个排列，空间还是蛮大的，至少比春秋航空要大多了。你们能相信吗？中国14亿人口有10亿人口都是没有坐过飞机的。到客舱尾部看看，这是厕所，这是出口。接下来我们走进科普馆，看一下都有什么好玩的。这里主要就是讲解一些航空发展的一个历史。前面这架是运10，干线客机运10是我国和中国航空工业永远的骄傲。ARJ21，哦，这个就是 C919。这是大飞机的生产线、生产厂房。来看一下，这个模型应该是维护的一个厂房。这个应该就是厂房了。我运20，这个我认识。我运20，肚子像那个黑鱼一样很大。昆龙 AG600，这应该是水上飞机啊。接着是无人机，哇，这全是飞机发动机啊！据说这些是他们的镇馆之宝。这个是过地仿苏联的，专供歼五战斗机、轰五轰炸机等使用。看这个最大的，对于这些发动机啊，我刚刚大致的看了一下，基本上要么就是美俄的，要么就是仿制的。对于我们国家的飞机制造来讲，任重而道远。这个是 VR 体验舱，然后这边是神舟返回舱的一个体验舱。这个就厉害了，这个是 C919 的模拟器啊。虽然说这个不是真的 C919 飞机，但是已经接近或者是靠近 C919，至少比我们玩游戏那个真实太多了。
这几个小飞机呢，就是给大家体验做飞行员的感觉的，就大家可以坐在小飞机里面去体验自己开飞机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就结束了，感谢大家的点赞、关注和收藏，拜拜。